怎么几只两只吗？不鼓励他，他不干了。我俩知道了吗？不会。这两个没长大吧？以后怕人。那就把那请回来。几个剩下？一个。不是不是1、2、3。那个上面那个一个。1毛钱，1毛的这鸟就不行。没看见那个呢？那个不下来了。还有点蒸呢。这长得厉害，大不大够。毛的不够，费劲了。往回。看那大小。看人，完了。